18号台风洛克10月3日08时，位于日本东京以东1500公里处，北纬37度，东经157度，中心时速85公里，风力9级，每秒25公尺，在过去6小时时速35公里的速度向东北移动。未来趋势，洛克因处于热带和亚热带边界，海面温度25到26度，风切变大的环境条件下快速向东北移动。这些不利条件将继续影响，导致强度有了下降的趋势。在接下来的12小时内，被来自北方与西北方的高压所推挤，持续向东移动而减慢，中心时速只剩55公里。也是因为速度慢，所以洛克才能闻到淡淡的玫瑰香味。那是洛克日思夜想的女孩，因为环境所逼，来拆分开。洛克心想能闻到玫瑰香，那玫瑰一定在不远处。虽然现在洛克前进路径被包围，海面温度也下降了，以及干燥的空气渐渐侵入身躯，体力慢慢在降低，洛克依然奋力向前，跨上他的玫瑰路，向天大声喊出：玫瑰，我来找你了。为了能早日找到心所爱的玫瑰，不怕北海的路途有多么艰难。记得关注再走哦。